你俩有那个味儿。擦尿尿，擦尿尿啊！对，底下这块的草都砍了，嗯，来撒尿来了。看底下这些蝗虫，这些蝗虫。这小鸡子，多冷的眼。跟拉粑粑似的。看看，哎，结果大便正常了。这多少天来这水土不服，拉肚子，软了吧塌的大便便。好嘞，小崽子，哎呀，你啥时候上这来趴着来了呢？上这趴着干啥呀？啊，都看不着他，跑山上来趴着来了，这孩子疯了吧？你说，蛇咬着你咋整？上这趴啥呀？你这块有啥呀？啊？那上这趴啥呢？哎，小崽子。我看，哎呀，我的妈呀，我的娘啊，我的那个娘啊，就这几个破鸡蛋，哎呀妈呀，看这，抱我来了呢，还不让我碰呢，还大爪子还没摁着呢，哎呀，拿走一个回去去，拿回去，那些我拿着快，哎呀，快去，你快走吧，哎呀，给他留个银袋，有马下蛋，这有鸡子，有马下蛋。这孩子这样，这孩子到啥时来守着来了都不知道。嗯，你这俩小小不了准儿。大帅天天奔那块去，不知道那块有什么，小猫咪后面也跟着。啥崽子？这孩子自己跑那老远去。